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12月28號。今仔日的經文是詩篇148篇，耶利米書31章15節到17節，馬太福音第2章13節到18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題是願主憐憫。2000幾年前，猶太人的願望是彌賽亞。現今基督徒其實嘛是安尼，咱有緣在期待着上帝拯救臨到佇咱。這是因為當這時羅馬政府就是外族的統治的下面，以色列人就祈求上帝的憐憫同在，因為因佇無自由的苦難的狀況之下。望着上帝的應允會當來實現，救恩的臨在。無論是佇什麼款的境況的下面，猶太人所期待的就是上帝的憐憫。上帝回應這個撒母耳的老母哈娜的祈禱，就是一種上帝的憐憫。當人活在這個苦難的中間，所期待的、所仰望的，其實就是上帝的憐憫。也因為只有上帝的憐憫，會通帶領人脫離這個凶惡的境況。當耶穌最後一屆進入佇耶路撒冷城的時陣，群眾佇街路邊來迎接伊，並且大喊迄個和散那，奉主名來，應該受到訛罵。因為因的心內底真正是渴望着上帝的憐憫，以及上帝的救恩來臨到。耶利米先知佇耶利米書31章15節到17節安尼講着，上主講佇拉瑪有聽着悲傷哀哭的聲，立刻為着伊的囝來哀哭，毋願受安慰，因為因攏無去啦。上主閣講，毋通閣出聲哀哭。免閣流目屎，你的勞苦一定會得到保守，因一定會對得的土地倒來。上主安尼宣布，你的將來充滿願望，你的囝兒一定會倒轉來因家己的鄉土。上主就安尼宣布。因為上帝憐憫，互原來失望無願望的人開始就充滿着希望，因為這是上帝所應允的，必然是要來實現的救恩。佇咧拄着，也是講接受着主的恩典進前，人必須愛先經歷苦難。這個苦難有時對佇咱的周圍其他比咱較強權的人，甚至是對咱家己來，好那親像佇這個以賽亞書63章第9節到第10節的經文所講的。迄是因為人離開了上帝真道，人就甲上帝，還是上帝就甲人來做對敵。甚至咱看見耶穌基督，伊出世嘛是要帶予當初時這件代志嘛，帶予當初時這嬰兒幼兒帶來災難。馬太福音第2章13節到18節記載着耶穌基督出世了後，同樣的術士來敬拜伊的這個代志，互希律王為着要斬除遐個有可能出自非皇家的新生王這件代志，伊就下令來屠殺
当初是伫伯利恒以及周围所有所在的查甫婴仔。经文安尼讲，天上甲离开了后，主的天使伫约瑟的面梦中间对伊出现，讲起来，带细汉囡仔甲伊的老母逃走去埃及，带遐到我讲通离开的时阵，因为希律在找即个细汉囡仔，要甲伊杀死。约瑟就起来，带细汉囡仔甲伊的老母透暝离开去埃及，住伫遐到伫希律死。这是要应验主通过先知所讲的话。我有调我的囝出埃及，希律一个知家己互天上家来骗去，就非常受气，就找人将伯利恒以及周围所有的查甫囡仔，照伊对天上家详细查问的时算起，2岁以下拢杀死。这个代志有应验主通过先知耶利米所讲的话。伫拉玛有听着声低头真悲哀，列个为着伊的囝低头，毋肯受安慰，因为因拢无起来。但是咱看见这个残忍的希律王，竟然也是犹太人的后裔，伊却因为安尼来屠杀伫黑云顶悬，可能是同种族而且幼稚婴仔，只是为着要来稳固家己的王位。但是咱知影，希律的王位只不过是罗马政权的一个布袋戏翁啊，地方政权尔。也亲像咱知的香港的特首共款。这也无怪当初是一方面需要面对这个异族罗马政权的统治，一方面需要面对希律占卜的以色列人，因热切地仰望着上帝怜悯，会通临到伫因。上帝透过伊的独生囝耶稣基督降生，要来享受伊的怜悯，就着当时以色列人脱离来这个死亡。甲耶稣基督会通共款来得到永生，不过也阁是有人来拒绝相信，这会拒绝的人也阁是上帝的选民呢。因知影这个上帝的预言，读过上帝的律法经文，知影先知的话，却无愿意接受耶稣是基督，是上帝所赏赐的怜悯。你我呢，是你要选择相信，还是要选择拒绝呢？要安怎做，才会当得到上帝真正的怜悯呢？诗篇148篇，宇宙拢着称赞上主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，恁着对天顶称赞上主，伫悬的所在爱学乐伊。伊会正天使者，恁着称赞伊；伊会正天君啊，恁着学乐伊；日甲月啊，恁着称赞伊；发光的星星啊，恁着学乐伊；天顶的天啊，甲天顶面的水啊，恁着学乐伊。这会拢着称赞上主的名，因为伊一个命令，一切就做成。伊将这的安置好势，永远袂变迁。伊定规个，永远无个废无。恁着对地上称赞上主，大鱼甲所有的深海，死若甲冰雹，云甲云雾。世甲云雾，听伊的话的狂风，恁着称赞上主。所有的大山、小山、果子树甲碧形树，所有的野兽甲精细，
贪大甲肥鸟，恁着称赞上主。地上所有的君王甲人民、贵族甲统治者、少年人甲在色女、老人甲囡仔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恁这会拢着称赞上主的名，因为只有伊的名受到尊重。伊的荣光搬过天甲地，伊互伊的子民恭敬，互伊圣的子民拢称赞伊，就是遐个亲君主的以色列子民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愿荣耀的上帝赏赐怜悯，互阮会通脱离真恶劣的环境的影响。求主赐福保守阮，感谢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求阿们。